我就找一个王国，一个勇夺世界第一的王国。哇，那这样子超勇敢呐！哦，勒米关掉，够可怜，安尼袂烧吗？啊啊啊！对阿姨，我你受伤了吗？哇，天哪！我以前还是恐龙啊！哇，我靠，大只！你这个人低卡赶快，你看那胶质啊，快快放救我啊！在台湾的故事就在星期二晚间10:30，三立台湾台29频道热烈上映。